这碰它的，哎呀，矮一点，这矮一点就可以了，矮一点它这地方不漏了。哎，这鱼大不大吧？不走了，先找个地方休息休息。看这个地方啊，看吧，这地方啊，清幽古朴，哎呀，太清幽了。这是古什么这玩意儿，我也不知道哪个地方。哎，那就在这了。没太阳，今天看到没有？哎，先休息休息。從零開始到建立名字，沒意思。憑誰人說的話，又非便是，是一個爭演主角的年代。誰在雜誌招手篡改你故事？角色對白。哎，把这车厢一打开，看到没有？哎，前后通风，咱再躺下就行了，休息。啊，把洗的衣服晾上，这多方便啊！往这一挂，哎，晾上衣服。然后咱在这里躺下休息。这太阳能今天不怎么样，发挥效果不好，电流才1点多呢，充的还慢。咱不能忘了搞降压药，每天1粒降压药。这今天吧，一天吧还是挺热，你看。哎，在这休息休息。没有太阳，咱这个没法边走边充电。躺下，先在这里吹着风扇休息休息吧。哎，还好咱这水充足。完了，下起雨来了，看没有？哎呀，咱把衣服拿到车里面吧。今天这雨3天有雨，下雨咱就不走，在这里是吧？这雨越下越大了，下密了。下雨咱还走啥是吧？下雨不走了，咱在车里面，你看前后通开，咱在这里听雨。没事，中午咱再到前面小寨子上，这里离小寨还有几公里，下这雨咱这电也够用。咱去搞点小酒肴，哎，在这里喝点，这个地方清静啊，古朴清幽，大气厚重，哇，太优秀了！就是拥有这个小房车，我很满意，应该叫床车，是吧？关键是我上面还有矿水瓶呢，晚上可以在里面尿，是吧？就叫房车吧。昨天咱又洗上澡了，水也够用。今天雨下大一点了，我就直接在雨里面洗，是吧？这天你看多好，但是天气很闷热，它特别闷。别看下雨，它也是挺闷热的。哎，3天走不了，总有一天它那个停的时候。还有就是，咱找到充电桩，咱必须充电。这一天下雨，你不找充电桩，上哪充电去？你靠天吃饭不好办。所以说，为了不让电瓶亏了。下雨天必须找充电桩。今天看看情况就快在这里了。
再说吧，我先休息休息啊。这雨是这雨，我看是，但是没有太阳，咱也不好办，跑不了多少路。我操，这雨，少雨啊！赶快，得把这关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你看这雨大不大了？哎呀，我操！哎，哎，这家伙还。这个棚，哎呀，这个棚它得，哎呀，矮一点，这矮一点就可以了，矮一点它这地方不漏了。哎，这雨大不大吧？哎，这雨好。哎，接的雨水，接雨水，咱洗洗是吧？哈哈，哎呀，一场大雨。哎，这雨好，这雨凉快了。这水桶接满了就行了。哎呀，这雨太好了，特别凉爽。看咱这小车，一点问题没有啊，只要不刮风，这窗子看没有开着，没事，它不少雨啊。它要是少雨的话，就把窗子关了。啊，太阳能玩完了。哎呀，这后面哪，这车没有漏雨的地方，就是唯一一个不好处就是窗户少雨，还得刮风，不刮风的话没问题。哎呀，这车比咱那车又好了。这躺在这车里面，哎呀，今天这点小雨，哎呀，太舒服了。得喝点是吧？喝点。现在几点了？看看。来吧，富贵险中求，饿下大点声啊！通知一下啊，喝点了啊！今天这个天咱得搞点小白酒，这小雨下着，哎呀，太舒服了。哎呀，今天的酒肴，煎包、咸鸭蛋，这就可以了，这就。听着雨，喝点小酒，多好是吧？小鸭蛋，哎呀，这酒肴还不行吗？喝点，啊，下雨天。几点了？也到了喝酒的时候了，快11点了。我操，这个咸！昨天咱吃的那个不咸，这个有点咸。可以。哎呀，喝上一杯，太阳能今天充电是玩完了，只能就是说，车门不用关，你看咱这后面有个这玩意儿，哎，只要不刮风就不少雨，没问题，小车。这小车经历了这2、3场雨，还有大雨暴雨都经历了，一点的问题都没有，我比较满意。太阳能板我也很满意。这包子煎包
它又能当菜又能当饭。我要的韭菜的，韭菜跟粉条。这边包子有点像我们佛山的豆浆包子，粉条肉，1块钱3个，30包。小咸菜咱也没敢多拿，一共消费了7块钱。小咸菜还不错。好，走这2天，估计明天也走不了，明天我也得在这里待。充不上电，你走啥走？往前走，这还有几10公里呢，还有充电桩，这一路啊，哎呀，太香了！这地方离那个小学还有几公里，是吧？咱走不了的话，咱就在这里去买点菜，待上2、3天。这店平还有一半的店，不能叫它亏了。它这个雨总有停的时候，你想边走边充电是不好办了。但是2、3天还是能把电瓶充满的。你看下雨，太阳能它多少有点电流了。1天的话，电流能达到1点多、2点多，它就也能充进去电池。无非就充得慢，是吧？反正待2天，下雨就不想走了，就是喝酒的日子。哎呀，不用跟着啤酒了，下班。哎呀，这小日子过的。得亏买了这腰带，这不就是好酒肴吗？我们小时候这都是奢侈品。我是70年代生的，70年代末出生的。我们小的时候80年代，生活还很紧张呢，那都是好东西。哎呀，小煎包。哎呦，放不住，一晚上就溜掉了，确实便宜，又当菜又当饭。哎，光拿着这小辣椒也就1块钱。再见。昨天晚上光着腚，我就用了将近50斤水。我年纪大了，浑身上下无死角，洗了个遍，但是我感觉睡觉身上不黏糊了。今天也不用，如果明天再下雨，或者是晚上再下雨的，这个让咱不敢出去洗。你光着腚，万一被那开大车的去偷拍了怎么办？到晚上万一再下雨的话，晚上光着腚，因为这衣服咱不能再穿着衣服洗了，是吧？直接光着腚，没什么可看的，我自己都看不见，是吧？他就看着一块肉在那里，是吧？动，也看不到东西。我光着腚都不用打马赛克，看不到。哎呀，小辣椒，我光要了这小辣椒。哎呀，小咸菜很带劲。
或这种雨啊，一届一届的，反正连续3天都有雨。喝完这得睡一觉，下午到寨子上去采购点东西，然后咱在这里多待2天。下雨咱就不走了，不会用筷子，下雨还跑长是吧？哇！酒还有一葫芦了，我那葫芦里面还有一葫芦，就是缺点酒肴。你不能光吃鸭蛋。很遗憾，咱没吃到狗肉。这路线咱走的今年路线不一样了，咱以前去安徽走的路线，那大街上都有卖那个熟狗肉的。看过我的视频的都知道。这次咱走的路线，沿途没碰到熟狗肉，就没有卖狗肉的。好，这个。还有咱今年的路线，我几乎我不重复路线，因为有些地方咱没去过，咱得来看看是吧？这灵璧不多待了，没意思。那些大石头，我说实在看着闹心。我本身对大石头不感兴趣，我本来是想逛逛灵璧的早市，哎呀，不逛了，没意思。不能再玩灵璧石了，是吧？已经掉进戈壁石的坑里面，再玩灵璧石，你再掉灵璧石的坑里，反正你玩啥掉啥。所以说不看，看了万一真买，得花钱啊。那个灵璧石不玩也罢，进假的。你从产地买，你不一定买到真的。你眼光再好再毒，你就是买到真的好的，它不便宜。你买回去再卖没有利润。产地的东西有可能比拉到外面还要贵。不要以为源头的东西都便宜，源头的东西都贵。哎，好，今天这个凉快了，是这样快，下点雨管用。来点鸭蛋黄。哎，它这鸭蛋总的来说不是很咸。昨天吃那个是正好，就是有那个咸蛋跟那个5香茶叶蛋的咸蛋差不多。这种吃的才有滋味的，齁咸的那个你怎么吃啊？好，干一个。